各位，我来到18罗汉露营区。这里不是少林寺哦，抱歉，失态了。各位，你们看这黑暗料理，江江，你们看问号钉嘛？问号钉就是会这样，每次都在战损我的装备。我打嗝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古鸡叔叔，喜欢我的影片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叔叔的家啦！我来到了，这里是哪里？六龟的18罗汉山露营区。这里环境就是长这样，你看，很大，这边很大。他还给我一个店，这里也有住宿的，也有吃饭的。你们看，这边超级大。等一下还有那边，我不能跟你讲，我等一下去了你们就知道了。还有一个地方，这种炎炎夏日的夏天一定要去的地方，那我就来卸个装备吧。Go！ 那这个就是营位跟停车位的分配图，这边就是靠近河床，所以连日来的台风跟豪雨，它这边有在做工程。河床，我带你们去看看。Go！ 那这边就是靠近西边，你看滚滚泥流啊，连日来的豪雨，看那边。滚滚泥流，你们有没有惧高症呢？哇塞，哇塞，你们有惧高症吗？看得出来吗？全来了啦，这边都没有的啦，这边都裂了。哇，这边都崩塌了。哇塞！都崩塌了，你看，台风过后这样。各位，我的营区是第一区，我选的是12，所以我现在先来卸装备喽。这是塑胶站板。基本上这样就完成了，各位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各位。快吧，这样就好了，很简单吧。
它这个土里面有时候有石头。那这个站板没办法下钉，我就用这个鱼字钩把这边塞在这个缝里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勾着之后拉紧，要下去，这样可能会跳起来了，但是固定而已啊，就是把这个拉撑而已。就这样，你们看问号钉嘛，问号钉就是会这样，每次都在战损我的装备。它这个就是不耐用啊，这个附的跟秋凹洞那个单人帐附的是一样，所以我另外一顶一室一厅的是附另外一款的，这种的应该都不耐用，太软了。引以为戒。各位，我有发现这站板有洞，这是银钉可以下在这里吗？有人知道吗？有来这里搭露营的可以跟我分享吗？这个是插银钉下来，可是这直上直下插得住吗？大风不就飞走了？你们都是怎么搭的呢？放得进去吗？哇哦，好像一拜耶！完蛋了，放不进去，完蛋了，放不进去，整个放不进来，拆掉重装，刚好一拜，只能在里面装了。这个很赶，只能在里面装了。外面装不下，各位呀，困难重重。我这算上面比较窄，所以那个装完之后翻不过来，又重新装，只能靠这样正面，然后就去扣，先去扣对面，扣住对面再来用。哎，扣不到啊。扣，再来扣这边，哇，超级难用，这样子，终于好了，哇，所有难题要自己克服哦，哇，休息一下，快进，换拖鞋。听得到我声音吗？那个大姐在吹树叶。明天就是礼拜六了，所以应该会有人来，所以她要整理一番。然后加上之前的连日豪雨跟台风，所以她一定要整理一下，不然等一下人家要来看着脏乱叫怎么用。这边不错啊，营区都还有附插座。我今天有带延长线来，但我也没什么要充电的。就是最多就充电电池而已，其他的都没有用到电，所以我就基本上只要有水就可以了。搭设我的桌子。这里都有插座，附近都有插座。我的帐篷大致完成了，大概是这样。大概是这边这样。所以午后雷阵雨，不知道会不会下雨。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玩耍，嘿嘿嘿。等一下再跟你们分享。你们看，这就是我的帐篷，场景大概是这样。各位，大致完成了。我要来，现在2点20，
烧几度哎？看，刚刚是有一只，一开始的时候有一只小蚊子。哦，我吹着我电风扇，我来看，拿手机现在看看几度好了。嘿，希雷，现在几度？哇塞，你们看六龟，你们看得到吗？32度，有吗？看到吗？32度，哇！我来吃个下午茶，喝个饮料。又从家里拿了什么芒果跟这个什么，这个叫梨子吗？梨子吗？讲错了，你们可以反驳我，没错，你们都不要反驳我吗？我都不知道，有时候可能我都讲错了，我都不知道。这个芒果一定要沾这个，超好吃，必沾，这个要沾这个才好吃。就是要这么好嘛，你看，这样沾。是哦，你们看，它是这样才好吃。前面的景色就是长这样。不错。对了，忘记跟你们说，这边海拔好像是235而已，蛮低的。因为我找，原本找阿里，不是阿里山，原本找山地门，地上泥泞不能露营。之后找那个什么茂林没有接电话，然后最后就找到这一间了，我就来这边露营。它现在就是有在促销。好像暑假促销到9月底吧，每一张是打7折，原价800，打7折变560，所以是560块。如果有兴趣的，可以赶快打哦。这边还有很多设施啊，可是我想它的里面那些设施要不要钱，我就不知道，因为我没有去了解。我主要是要露营。放松的各位，抱歉，我打嗝了，红红的。你看，我吃了这个不知道什么，李子吧，腌李子。等一下就准备一下喽，我要去别的地方喽，等等见喽，拜，走，带你们去一个地方，等一下你们就知道是哪里喽 ，Go Go。它也有这种可以不用搭帐，然后前面还有阳伞，旁边还有摇椅、附冷气这种的，很赞，很多星空别墅，哇，很多，不是。到了，这里也是一个区域，叫烤肉游水区、戏水区，哪里啊？大人池。有小朋友跟大人的，它有2池这一池好像比较浅，那一池比较深，有人在玩，所以我等一下先带你们去浅的。你看，山上明水灼灼，各位。夏天露营就是要可以玩水呀，冲个甲。哇哦，这个几公分啊？这个应该没有很深吧？各位，我们就玩水去喽 ，Go！还在放水，不知道是。
了吧？哇！不了。等一下再查一查。人就看不清楚。哎，给你们看清楚。这边没有人，所以我拍给你们。为了怕你们有碍观瞻，我把我的遮起来。可以放吗？这边叫乐活山泉区上坪山庄，上坪山庄跟18罗汉露营区是同一个地方的，所以它这个是可以玩水游泳池。你们看玩水的同时，天空好黑啊！天空这么的黑耶，乌漆嘛黑啊，完蛋了。这个是好事多的虾子，有想过要先拿掉。这个有黑墨汁。来到了5点06分，准备有点暗，他有帮我装个天幕了，你看。帆布，他们就说帆布有一个天幕，所以这边装完了，所以就有点暗了。来备我的料了，你看刚刚备料备到一半，哇，好鲜，真是超车啊！继续吧。带了3只电风扇，1、2、3，一备电风扇。这边是装灯的。各位，我今天的晚餐，知道我要煮什么了吗？小卷煎跟虾仁煎，这是蚵仔煎粉、味噌汤。那我就开始准备煮饭喽 ，Go！ 来打蛋。再来调我的蚵仔煎粉，说明书：75克蚵仔煎粉，150的水，75克，抓个大概，我也不知道多少，75克。这里有刻度50、75，差不多75克，多少水啊？150的水，150的水，75克蚵仔煎粉。我要找大一点的容器用。粉倒下去，水加下去。OK， 搅拌。感觉很稀耶，确定是这样吗？
上面说明书写的，我也不知道。鹅啊真要香，秘密武器就是这个猪油。这我妈自己用的哦。油热了热了，加点猪油。猪油下去之后，今天来煎个花枝煎。哇，这个花枝爆多，很香啊！炒一下之后，哇，我这个花枝都比那个多了。粉浆加进来，倒一半，再来就是我的蛋，倒一半。哇塞，怎么有一个烤焦的味道？我这是花枝煎嘛，怎么感觉不太像？我这个没办法，有狗，可是不行啊。我的黑暗料理。还是我的料太多，很香有那个蚵仔煎的味道再来就是我的蔬菜一把，有那个味道，可是形状完全不一样，完蛋，惨不忍睹。我的桌子都湿了，等一下再整理了，不然也没办法。想说秘密武器是猪油，结果整个都是粘锅了，真的，整个粘住了。惨不忍睹，惨不忍睹！各位，你们看，这黑暗料理怎么变这样？完蛋了！哎，我先洗个锅子，再煮一次试看看咯。各位，我再测试一次哦。猪油。是先蛋下去还是没有？我看夜市的是这样啊。哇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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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粉加下去，有机会哦，有移动咯，有移动咯，各位。有移动咯，对吧？蛋下去，我是小火，刚刚太大，火太大，感觉会成功哦。然后等一下再翻过来，有移动就有机会了，各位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呦喂呀，有哦有哦，各位有哦，还行哦，各位还行哦。再来就是加入我的，这是什么？豆芽菜，不能浪费。好像是要用小火煎吧，刚刚那个大火惨不忍睹。哇哦，吓死我了，可怕！哈哈，好像还行哦，各位。我发现，等一下有酱汁，好像还行哦。Yes， 虽然它中间受热的关系，所以中间都会比较焦。可以耶，赞！再来就是调整
用我的蚵仔煎的酱，番茄酱，番茄酱之后来个小碗番茄酱，然后加点水。这个是甜辣酱，甜辣酱。能不能加水我忘了，我拿不打我忘了。甜辣酱、番茄酱，还有它上面是还有可以加味噌，可以加味噌。这个感觉就会割了哎，还要勾芡吗？太白粉勾芡，感觉很割了啊。好像可以的哦，可以的哦，各位，我的寿司调好了哦，不会太咸了，我吃一下。好辣，好辣，好辣！各位，终于完成了我的酱跟我的失败花枝煎，再来一个成功的虾仁煎，哇塞，感觉不错哦！就来吃饭喽，开动！我的晚餐已经做完了，我来开动了。我这个酱好辣，你看好割哦，倒下去。我先吃个这个漂亮的这一份，漂亮这一份，漂亮的。今天我要配什么饮料呢？黑松沙士100周年小小罐这样，请你们看吧。我先吃漂亮的给你们看，太那个失败的，我自己再把它处理掉就好了。虾仁煎，哎咻，感觉真的不错，看起来不错。你看，有丰富的蛋白质跟蔬菜。不错哎，不是我自夸，真的不错吃，真香。跟外面的一点点不一样，但是这样子好会酸，但是不错吃哎。我的黑暗料理不错吃哎，你看虾子加这个酱，原来它只要甜辣酱跟那个番茄酱就这样很好吃啊。它那个饼皮啊，跟外面在卖的那个蚵仔煎一模一样哎。这个饼皮啊，这个一模一样哎，很像鼻涕吧，但是真的一模一样哎。哎呦，不错吃哎。你们在家一定也要试看看，用我的方法，我是觉得不错，可以吃。还真的不错啊，你们可以试看看哦。真的，真的，我讲真的，我不是自己自夸，可以吃。还是因为我肚子饿。秘密武器就是那个猪油。我家以前外面那个蚵仔煎就是用那个猪油，每次超级香的。猪油就是灵魂啊！各位，你们一定要试看看哦。我讲那个失败的给你们看，失败就是长这样，失败就是这样。失败了有一个苦味，超会大味道，一个苦味。真的，这个成功的真的很好吃，真的。所以一定要小火，不要像我第一次傻大火，一定要小火慢煎。然后我第二次油就加的特别多，因为我怕粘锅。
看来以后我没工作，我来卖蚵仔煎好了。希望有人会喜欢。我椅子是卡住吗？这很快我这样一下子就吃完了。真的很好吃。然后我这个豆芽也不会特别软烂。你如果要做一点，可能就是不要煮太久。那我就把这些吃一吃啊，等一下吃完再给你们检查，因为怕影片太长，你们不想看。各位，我真的有吃这个哦，黑暗料理哦，这一份我真的有吃哦，虽然我不是很想吃，但这个不能浪费。OK， 黑暗料理，好紧哦！我整个桌子、地板都是油，人须知。吃饭时间不要看我这个失败了，不然你们会吃不下。沾点那个酱，就压过去那个烧的味道，那个烧就会让好重，就是苦苦的。那种就是吃完再给你们检查。温度30度，湿度应该还在降73，现在已经来到了6点11分。各位，我真的快吃完了，好难吃哦。算了，真正要去洗碗了，整个桌子都是。我是真的吃完了，你们看，这边都没有了。这个是酱汁，桌上都没有东西了。然后再来底下是刚刚煮东西的，没有了。你看，没有了。我真的吃完了，我没有肉倒掉哦。你看这个也吃完了，这个都没有。我都是在这边哦，我没有倒掉。唉，自作孽，当然要把它吃完了。哇塞，惨不忍睹啊！你们看我的桌子。你看，整个都是爆油，这地上也都是。等一下要给人家用一用，这个桌子都是油先擦过。哇，太饱了，吃太饱了，那我就来先休息一下喽。那个柠檬气泡水，这是帮手家的有机柠檬啊。一颗是这样算多吗？没有认真吃。会不会很酸啊？柠檬气泡。哦，有够酸的啦！真的很酸呢。你们要喝看看吗？各位，我要跟你们分享，我旁边这边是一个三合院那种民宿，很方便的。你也可以这样，转过去给你们看，这边是那种三合院式的，就直接什么都不用，就是有点像你去住民宿那样，很方便。
然后门口有个这个装置艺术装置品，然后就是整个三合院的，不知道这边有几间，看起来是有3间吧，1、2、3，这边很方便呢。你也有那种要搭帐的，也可以不用搭帐的，也有像那种就是2间或者是4人1间的，然后也有这种三合院，这边很多可以选择。你如果不想搭帐篷的话，就是可以选其他，也是可以体验算懒人露营。那我继续看我的新闻喽。各位，我的衣服拿错了，衣服拿在那个洗完都放在床上。你看我这个是邦尼羽球，我上羽球课的衣服，随便拿了一件就来当睡衣了。我来分享一下，他洗澡那个热水器好像吃瓦斯的，所以冬天可能会比较难调整，夏天冷一点没有关系。那再来就是，它的厕所、浴室都很像那种流动式厕所那种下去改的。可是它改完，它有贴一些装置，就是一贴壁纸、壁贴吧。但是它不会有臭味，我是觉得可以接受。那在刚刚那个洗莲蓬头的时候，它旁边有一个附设的那个洗脸盆，你如果热水比较难调整的话，可以用那个洗脸盆蓄水，然后下去用。可是它没有烧纸。那现在就是，我是觉得厕所就是能用堪用，但热水就是要再调整注意一下，就这样。那现在已经来到，现在晚上是还好26度，因为现在是8点48分洗好要进来帐篷里面耍飞看个平板，对，然后累了就睡了吧，那就先这样咯。以上分享，还有加了一个塑胶，刚刚袋子没注意。谢谢收看古基叔叔的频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